早。早上吃得好，一天吃得开。为了喜欢的事，起了个早。昨天的烦恼留给昨天。微笑业绩一样重要。一个人吃两个帕尼尼香，还是两个人吃一个小？肯德基早餐吃烤鸡腿厚蛋烧帕尼尼，厚厚的厚蛋烧，厚厚的鸡腿，厚厚的满足，厚蛋你的每个早晨。